大家好，我是建德市三都镇杏花种植基地的张建红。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西红花花期养护加后期处理。西红花花期集中，盛花期短，开花盛期在11月上中旬，此时气温往往偏低，达不到开花室温的要求。如室内温度低，可在早上8至9时后将培育扁移在室外阳光下，边采边抹侧芽，根据种球个头大小合理留芽，保留顶芽一至三个。35克以上的种球宜留芽三个，25至35克的种球宜留芽两个，25克以下的种球宜留芽一个。开花时室内要求明亮，若阳光不足，要用人工照明的方法增强室内亮度，促使开花正常。当天开放的花当天采收，每天11时前采花最佳。采花时将整朵花连花冠统采下，其断口亦在花柱的红黄交界处，用手指掐去花瓣，取出三根红色的花丝。当天采下的花丝当天烘干，将花丝均匀汤泼在40至50度的蒸汽或微波烘干机上，烘至20至30分钟，不宜晒干或阴干。